哎，你们带什么啊？哇，羊肉、排骨啊！你到底是鸡腿啦、烤面啦？是一样的鸡腿，每天吃这个都吃腻了。哎，小冰啊，你带什么来吃？我鸡腿刚才就吃掉了。嗯，奇怪了，刚刚老师在上课，哪有吃东西啊？我昨天就吃掉了。昨天？哎，你炒面的那，你带什么啦？没有，我看了，我们看了，我们看，翻新的破布哎，我们看里面是什么东西。 小兵啊，你都吃过了，这是我家猪在吃的吧？哎，怎么样？哎呀，哎，我只能说想要打人呢。好了，小兵啊，看你可怜了，吃鸡腿啊。对啊。我不喜欢，我就是鸡腿吃腻了，我才带地瓜来。呀，原来是鸡腿吃腻了，才带地瓜来啊，真有骨气耶！真的不吃啊。 小兵啊，我从来没有吃过地瓜，我拿排骨跟你换好不好？好啊，好啊，我最喜欢吃排骨。好个什么？哎呀，你用那个排木地瓜跟人家换排骨啊？你也是真是傻瓜，你用这个排骨跟人家换地瓜，你知道这地瓜是干什么？这猪吃的，你是猪啊？哼，丢掉它！哎呀，哎呀，又想打人了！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，我们回去吃我们的饭啊，好吃啊！ 白鼠跟人家换排骨干嘛？啊，吃哦！吃吃吃！哎呀，我们玩的，每天都吃这个，我们不要吃，我们来玩好不好？好，吃完了，吃完了，我们来玩玩具，玩玩具，哒哒哒哒，哇！玩具，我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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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玩
干什么？呀，不要脸，偷吃人家便当！是他自己说不要吃的。偷吃人家的便当，对呀、啊，是我帮你忙啊！谢谢啊！来，我们来玩玩具车、啊。哎，你可以借我玩一下好不好？不要，这是昨天我妈妈买给我，为什么要借你玩？自己不会去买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你很傲慢的。来，你看看这个顽皮棒漂不漂亮啊？你要借我啊？借你啊！怎么样？我们有玩具，你有没有？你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。来，我们有啊，有啊，我自己可以做啊。你看，我这样做起来就变舒展不？走开了，小矮子，小矮子，走开了，小矮子啊，走开了，穷小子。角落啊，你看我这玩具好不好玩？很丑哈、哦，但是它会吐舌头哎。大牛，我的玩具在找你，看你哎呦，布袋戏有什么好玩的、啊？小倩啊，你看我这个玩具好可爱，而且还会唱歌哦。你听啊，你的心中要我猜，猜猜猜。玩具比较好玩。哎呀，无聊。怎么样？嘿，我跟你们一起玩好不好？不要。不要，你们要不要跟他一起玩？不要。你们不跟我玩的、哦，对，你嫌我没有玩具哦？谁要玩你那个布做的臭玩具、啊？我的臭玩具，臭玩具跟你换，你要不要？不要，不要是你说的哈，噔噔噔咚。对，穷小子，小兵玩。我偏要跟小兵在一起，他的玩具比你的玩具好。玩具又不好。啊，好可惜，你们不要。
要了，不要给我。敢抢我们女朋友，打！